大家好，那今天我要跟大家介绍一个有趣的小程序，称为 PopJoy。那 PopJoy 是设计来对 Android 来进行一个动态的程式行为分析。那它采用的是所谓 Dynamic Binary Instrumentation 的技术。PopJoy 提供一套易于使用而且有弹性的 API， 让使用者可以根据自己的一些需求以及一些分析的情境来客制化自己的工具。那当然，这个 PopJoy 它是 open source， 那也是我在业余的时候基于兴趣自行研究开发的一个工具。那左下这 QR code 会 link 到一份完整的 slide， 那以及这个 PopJoy 的 GitHub page。那大家如果有兴趣，可以直接 link 到里面查看这份完整的 slide。首先简单介绍一下 Dynamic Binary Instrumentation 这个技术它的基本原理以及应用。那再来我一个实际的范例来展示一下这个 PopJoy 的 API 怎么使用。那同时也以几个实际的 App 分析情境来展示PopJoy 在实际分析的时候可以达到的一些功效。那么最后如果还有时间的话，我尽量简短的介绍一下这 PopJoy 的设计原理。那一样就是在刚刚的 slide 里里面有完整的一些design memo 以及一些我在 Trace Android Open Source Project 的一些 notes。那也许大家可以去 reference 那个 slide， 那可以帮助也许将来在做 Android hack 有一些可以 reference 的资料这样子。好，那我们就进入这个 Dynamic Binary Instrumentation。那以下我会直接简称叫做 DBI。不晓得大家有没有用过像是 Intel 的 Intune 以及 Intune Provider 这些工具？那基本上这些工具就是用来去测量一个 program 它的像是 hotspot， 那我们可以去找出来一些可能有潜力可以进行优化的程式片段。那事实上这些工具它背后的原理是来自于这个 DBI。DBI 它是一个在 runtime 之后对一个待测的 program 去进行 sampling， 去插入一些分析的程式码的技术。比如说像左边这段 code， 那里面有几种不同类型的运算，比如说像是memory access 或是 register compare、control transfer 等等。那也许我们想要去记录一些它的这个 runtime information， 比如说像是 memory access， 我们会想知道说这个 access 它的范围大概在哪里，那或者说一些相关的 cache performance。那或者说像是这个 code instruction， 我们想要知道这个 code 呢有哪些，以及这个 code 的次数有多少。那再来像是说conditional branch， 我们想知道说到底这个 branch 的差别有哪些。那有些优化会进行这个branch prediction， 所以我们也许也想知道说这个 prediction 的准确率大概在哪里。那像这些林林总总的讯息，如果我们想要知道，我们就可以利用这 DBI 的技术。那在我们想要观测的 instruction去插入这些所谓的 profiling code， 那这个在程式执行的时候就得到这些资料。那其实 DBI 除了刚刚提到跟 performance tuning 有关的应用之外，其实它在治安领域常常被用来使用，去分析一个未知的程式，它是不是具有可疑的行为。比如说现在我有一个没有 source code 的一个 program， 那我想要知道它被执行起来的时候，是不是可能对我的系统造成一些有害的影响。那我就使用 DBI 的技术，那我在这个 program 不使用 API 或者使用cSS code的地方，我去 insert profiling code。那当程式执行的时候，我就可以去记录这个所有执行过的cSS code及 API code， 那以及相关的这个 input output 的资料。那另外，我们也可以利用 DBI 去统计这个 program 在执行时候会走过的所有执行路径。那这执行路径事实上都会形成一个 code block 跟 code block 之间的一个 flow graph。那事实上这个资料可以帮助我们去找出来是不是某一段 code 是不是可能会去触发那个恶意行为这样子。那此外呢 ，DBI 甚至可以用来直接去修改一个程式的动态行为。比如说刚刚我提到说，我们可以去记录function code input output， 所以我们有这个，我们得到这些 input output， 我们甚至可以直接修改它的值，那达成就是我们去修改一个程式在动态的时候可能它的执行路径，那去设法去扩展整个
去分析的这个coverage 这样子。那当然就是 DBI 也可以拿来做 hacking， 就是因为我可以去动态修改程式的行为，所以我可以去 bypass 掉一些授权的验证这样子。好，那么 DBI 在 Android App 这边有什么应用？我们都知道 Android App 主要是由 Java Code 写成，那 Java Code 会被 compile 成所谓的 Dex bytecode， 然后再封装成 APK file 这样子。那以现行的 Android 呢，事实上这个 App 安装之后，会进一步的被 compile 成符合这只手机它们 Machine Architecture 的 native code， 那并且会被漏到一个所谓 Android runtime 或是简称 ART 这样子的一个 virtual machine 上执行。那事实上，传统的 DBI 是不太适用直接这样子去分析一个 Android App 的程式。那主要是因为，毕竟我们 DBI 传统的方式是直接去 insert 这个 machine code， 然后去记录一些就是跟 hardware 有关的一些讯息。但是，Android App 它是用在这个 ART 这个 runtime 上面，所以事实上，如果我们直接进行 DBI， 我们拿到的是 VM 的这个资讯，就是它事实上跟 Java 里面的一些讯息会有一些 gap， 因为 Java bytecode 不会完全等于native bytecode， 中间是有一些 significant gap。所以，其实在不管是 Java App 或是 Android App， 事实上我们比较希望观测到的是 Java level 的讯息，比如说，有个 App 里面它到底写哪些 class， 那这 class 里面有哪些 member field 或是 member method， 那会像说，我想要去了解到这个 method 它们之间互相的一些 code 相互关系。那甚至就是说，我们想尝试利用这 DBI 技术去动态修改这 Android App 的行为这样子。那事实上，DBI 在 Android 这边呢，在大概2013年的时候，有一个 research project 提出来。那它最早是针对第一代的这个 Android virtual machine， 就是 Delphic virtual machine 来试做。那它展示的一个功能就是，我们可以指定想要分析的 Java method， 那我们去插入这个所谓的 gadget 来去对它进行一些 hack 这样子。那甚至它可以直接去修改，就是这个 class 的某些 field。所以因为这个 work 呢，引发了我想要去做这个 PropJoy 的动机。那 PropJoy 呢，我主要 target 在 Android 5.0上，也就是新一代这个 ART virtual machine 上。那同时呢，我希望去 extend 这个 user interface， 就是说可以提供一套比较好用的 API， 让使用者可以根据不同的需求来开发自己的 instrument 工具。好，所以刚刚提到就是这套 API 基本上是 Java Code， 就是说使用者可以直接使用这个 Java API 来实做 instrument language。那一样就是使用者直接根据这个 API 去指定。我想要去 instrument 的 Java method， 或是 Android method， 然后同时你可以去 customize 你想要的 instrument gadget， 那并且指定就是像你想要观测的 method， 你想要在 method 执行前以及执行后，那我们先单接下来，那并且插入我们这个分析的这个程式码来去观测一些行为这样子。那一样的，我也希望说，拿到这个 method input output 之后，我甚至可以进一步去修改这个 input output 的内容，来达成改变 app behavior 的目的。好，那当然就是做这个 project， 其实我希望它是可以很好去 deploy， 就是你可以直接把它从 GitHub 上放下来，然后编好，那并且写好你的 tool 之后，可以 run 起来跑。那我们不需要去 customize Android 的 framework。好，那这个稍微有点不太清楚，就是这是一个简单的一个 tool。那这 tool 里面 demo 就是最基本的使用方式，就是比如说现在我想要去 instrument 这个所谓 string builder to string 这个 Java method， 所以一开始我就指定这个 method 的 signature， 然后并且我去 create 一个这个 instrument gadget， 那并且透过 API 把它注册到 PropJoy 的 engine。那像这个 gadget 里面到底是怎么写的？事实上是这样子的，就是它有两个 callback， 一个 callback 是before method execution， 那一个是 after method execution。在 before method execution 里面，
你可以拿到这个 method 在执行前允许的参数。那有这些参数，你其实可以做一些 hack。你除了简单的去记录说它到底什么值之外，你可以动态修改它。那甚至因为现在整个控制权是流到我们使用者的这个程式里面，所以事实上我们可以任意使用各种 Java Android 的 API， 发挥我们的想象来进行各种不同的事情。那么我这边就是直接以一个实际的 Google Maps 的范例来 demo 一下。那这个范例事实上是这样的，就是我去 instrument 这个 string buffer、string builder 这两个 API to string 的结果。那其实大家不要小看这两个 API， 事实上很多 app 它会在动态的时候去产生一些有意义的 string。那这些 string 在静态的时候，我们拿到一个 binary， 我们即便 reverse 也不一定看得到这些讯息。那这是一个就是直接把 Portrait 框起来，然后用 Android Studio 写这个分析的图这样子。那分析好之后，直接把它 compile 成 APK file， 那并且把它 deploy 到无论你是用 Android Virtual Device 还是一只实践手机都没有问题。但实践手机你要 root 过，你把它 push 上去之后，那就可以把它 run 起来。那指定你要分析的这个 app， 那我们要分析 Google Maps。run 起来之后，我们可能要手动对它做一些 trigger 的动作，因为Android app 基本上是一个人举个人 program， 你还是有些 UI component 必须去点它，让它去尽量的去等于说是 explore 它的那个 behavior 这样子。那如果说可以配合那个 monkey， 就是自动去断点它的话，是会更方便这样子。那你就是尽量去玩它，玩。像这边就是打开 Google Maps， 然后输入一些景点，然后去看它的地图。那当你玩够了之后，就是最后面就是可以把它 turn off 掉。然后 turn off 掉之后，利用 Portrait API 就把你可能在里面有写一些 log， 你就把 log dump 出来，然后我们进行一些 forensics。所以这边你看到就是每一根 Google Maps， 对，它用到这两个 API 的就是 string 的结果，它转换出来的 string。那这 string 其实很有意思，像是像这部分，实际上你会看到这个东西，它是一个 method code 的东西。那这个东西其实就是它，我在猜测是说 Google Maps 它会使用 Java Reflection 的机制，也就是说，我不是 explicit 的进行 method code， 我是 dynamic 利用 reflection 去 resolve class 有哪些 method， 那并且进行 invoke。那你可以看到这个 method 呢，这些东西都是可能跟 authentication 有关的。这是可能是比较 private 的一些资料这样子。那甚至呢，再往下看一下，你会发现呢 ，Google Maps 竟然会在 runtime 之后去卷一份 C 口出来。你看这图讯结果，这是一份 C 口。这份 C 口呢，看一下它在做的是一个 vector 的运算，我在猜可能是跟画图有关。然后产生出来这份 C 口，再把它就是 compile， 然后再把它 run 起来这样子。那是不是这样？其实我也不晓得，因为我没有 Google Maps 的 source code。那这只是我的猜测，就是用这个 Portrait 去instrument 这个 app 的结果这样子。好，那除了 Google Maps 之外，就是另外，刚刚提到这个 Java Reflection， 那其实 Java Reflection 呢，它很好玩，就是一般我们进行这个 method code 的时候，就是 explicit 写出来这样子，我想要使用这个 print， 把 hello world print 出来。但是你可以用这样子的方式去写，就是我可以用这个 class 的，我可以用这个 reflection 去指定这个 print function 的 declaring class， 然后去 result 里面有什么 method， 然后再动态的去产生这个function call 部分。那你会注意到，事实上这部分呢，传进去的参数都是
存进去都是 string 代表什么意思？事实上，我们可以做一些 encryption 的动作，就是说这些 string 呢，我在静态的时候，其实分析人员不一定看得到，我可以在动态的时候再把它解出来，然后我们才知道说，到底我用 reflection 去扣什么方向。所以其实这东西呢，常常被应用在所谓的 obfuscator 上面。现在有些商用的一些 protector， 像是 DeskGuard， 它的混淆就是这样子，它是剧烈的使用这 Java reflection， 把它 explicit 会用的一些 method code 全部藏起来，然后动态再去解出来这些 string， 然后再用这些 string 去 resolve 出来，到底要去 invoke 哪些 method， 或者说去 access 什么 class field 这样子。那还有就是像是这个所谓的 dynamic class loading 的技术。那一般我们在写 app 的时候，可能会想要做这个 auto update。那这个东西其实可以帮助，就是一个 app 在执行的时候，我可以 dynamic 去 load 一个 APK 档起来，然后 compile， 然后 link 再执行这样子。那像这两种技术其实可以被拿来藏污纳垢，因为我是一个恶意程式，我想要隐藏我的行为，那我其实可以利用这样子的方式来 bypass 掉一般的 recursive。那你必须要在动态的时候才能去知道说我到底想干什么。那再来呢，这个又更有趣一点，这其实这个不太好意思秀出来，因为这个有点跟机密有关，就是大家都常用这个 IM 的 app。那事实上呢，我们可以去 instrument 这个 Java 里面跟 Cipher 跟 cryptographic 有关的 API， 或者说跟那个 HTTP 跟 network 有关的 API。为什么？因为像 Cipher 这边，我们可以去偷偷的去看一下到底它用什么这个 crypto algorithm， 甚至我们可以把这个 app 它的一些 credential 给捞出来这样子。那像那个 HTTP 的部分，我们也是可以去猜测它到底是使用什么样子的这个 network 认证机制这样。甚至我们可以去把里面的 message 给挖出来。那实际上面，其实我用它去分析 Golden Line 跟那个 Facebook 的 Messenger 这样子。当然这个东西我们不是说要把它拿来当做 hacking 用，我们只是说就是让它来去分析一个未知的程式。那这个其实可以分析恶意程式，像是 bot 这种东西是蛮有用的。我们去了解一个 bot 它的一些这个认证的机制这样。那其实还有很多的这个分析结果。那而且其实 Project 它现在因为是我一个人在做，那其实还有很多 feature 也是。那所以说我接下来应该会，我刚刚是有提到就是去 instrument map 这部分的功能。那事实上其实去 instrument class field 那也是办得到。那也许在将来版本我会陆续去 improve 它。好，那这个基本上我是一个就是 security researcher， 那也是一个就是 open source developer 这样子。那我是在台湾的交大里面拿到 CS 的 master degree， 并且我在那个网络安全实验室，就是曾经在网络安全实验室里面做研究这样子。那下面是我一些联络方式。那因为时间的关系，就是我想关于这个 Project 的 design 呢，事实上因为它比较复杂一点，那也许大家可以去 reference 那个比较完整的 slide 这样子。那我这边就是就先开放一些 Q&A 吧。好，在那个实际的那种 device 上面呢，会用 hardware 放一些 device key 进去，比方说像 WiFi 或者是像那个 Marine， 然后或者是像 anyway， 就是会用放一些 hardware 的那个 key box。那一些 app 呢，就是跟它绑定的时候会是从这个 key box 里面去拉一些东西出来，然后才把它 APK 的其他地方给解锁等等开始做。那像以这样子来说好了，你这个 Android 的这个插音，就是有办法去做到，就是说把去发现它的 point flow， 然后或者是说去得到一些刚刚讲的这些资讯吗？目前 Project 是主要着重在 Java level。也就是说，如果以现在的 device 来说，如果它还是用 hardware 的那种 device key 的话，那实际上是没办法被导出来的。如果说它就是直接完全 native code 做掉是办不到的。对，不过其实是这样子，因为这个技术就是 Project 的技术其实不限制于在 instrument Java level 的资讯，那它也是有办法去 SSJNI 这东西。如果说你的资讯可能通过 JNI pass 上了 Java 一个世界的话，
也是有机会被我们抓到。也是说，只要是 expose 到Java level 的话，对，那几乎东西都会被导出来。对，那就是说这个东西事实上还有一个限制说，应该说所有instrument都是这样的，就是你没有 source code，你只有 binary，那你要猜说它到底是不是可能会使用哪些 API code、system code 这种东西，基本上是根据一些经验，或者说你可能要先初步的先简单 reverse 一下，我猜一下到底这样子会做什么东西。那可是我可能进来的时候还是分析不出来它到底是要做什么事情，所以我用 runtime 让它跑一阵子，去把真正的这个 runtime 的资料荡出来。像刚刚我们看到 Google Maps，它其实荡出很多东西，包括一些跟认证有关的一些资料都在里面。还有就是我看到我刚秀出来，就是那个可能会去画地图的那部分里面 C code 是在那边选出来。那请教一下，这个比较 private 的问题，就是赖的话，它的这些这个就，这可能就比较不方便。录影关掉了吗？不方便，你要讲吗？你要讲就关掉。其实，那我分。